亲爱的观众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白领长征时尚秀》。现在我是在领取，我是在新安，广西的新安。现在呢，我要和这位美女呢给大家分享桥的艺术、桥的时尚和桥的文化。现在让她开始告诉我们这座桥。好，我们一起看一下啊，这座桥呢，它是建于500多年以前的明朝，是一位姓粟的官吏捐资修建的，叫粟家桥。就是对，它已经有500多年了。然后它是一座这样的石拱桥，它石拱的石头与石头之间就是靠力的作用拼在一起修建成功。然后两边台阶的部分有资料记载用了2000多个鸡蛋清。鸡蛋清，对，因为鸡蛋清它是有粘性的。古代没有那个水泥，都是用鸡蛋清。哇，鸡蛋清连接的桥，我还是第一次听说过。还有糯米、石灰都是有粘性的，所以它这座桥呢，每当有行人从桥上走过，它有重力下来，这座桥是会越压越紧的。真的，但不会因为鸡蛋清它不是特殊的那种粘的，不会有危险吗？不会，因为它有粘性，包括那个生石灰、糯米浆都是有粘性的，就会永远连接在一起。对，所以您看，这是最古老的一座石拱桥，500多年了。多少个鸡蛋？2000多个鸡蛋。2000多个鸡蛋凝成的一座桥，哇，我没听说过500多年，哇，这鸡蛋清全在旁边的石头，这是旁边的石头。啊，这个太伟大了，哇，这是谁发明的？这是我们中国古代的一个艺术，从秦始皇修理的时候，它就是用鸡蛋清来做凝成的。对，包括我们那个人形的大坝，也是鸡蛋清。对，哇，我们这边过桥之后呢，就是到了水街，因为领取水它是穿过新安县城的，南北两岸承接了，所以叫水街，全长是有980米的。这是一个呢没有商业化的地方，这里就住着我们当地的百姓。这是真正的小桥流水人家。小桥流水人家，这是中国传统文化的一种涵养，一种修养，特别的，怎么讲呢？有一种浪漫的感觉。对。那有没有会谈恋爱的人都会到桥上船上来？也有啊，也有，是吧？对。你自己呢？没有。没有哈，你也应该享受一下了。对。所以在这么优美的地方，你一定要享受一下这种浪漫气息。那么这个有多少座桥？这里？这边下去很多，基本上在100米左右就会有这么一个石拱桥。那都是这么古老吗？500年都是非常古老的小桥了。哦，对，你洗衣服。对呀。哇，这现在还是这样洗衣服吗？就是在河边洗衣服。哇。他们就是古时候用水，它是有时间规定的。早上的6点到8点呢是挑水喝，8点到10点是洗菜，10点到12点洗衣服。哇！所以古人他会在两岸插上不同颜色的旗子来区分用水的制度。哇，这个太神奇了，我都不知道，就是水是流动的。当你比如说洗了衣服，然后让它换出来流走了，然后才能打出来可以用。对。他说这个水啊是纯的，可以饮用的，是吧？对，因为它没有工业污染，水质非常好。太棒了！那你们饮用这儿的水吗？我们饮用源头啊，我们的自来水就是取自源头。这就是我们当地的百姓，他们每天小孩子在这炎热的夏天，我们很多客人会来游灵渠，看到这样的水都会情不自禁的就要跳到水里面。跳下去就对。有没有什么要求？游泳衣啊，还是平时的衣服？有游泳圈啊。哦，游泳圈。对。那你船上都要备用了？对，我们有备用那个救生衣。比如说现在我突然想跳下去，可以吗？那您穿上救生衣就可以跳下去了，就穿着衣服就可以跳下去。哇！因为其实我们正常人的高度已经是可以的，因为它只有1.5米深左右。哇，你看它在钓鱼呢，还有。对呀，当地的老人家因为生活非常悠闲，所以他们每天都会在河里面钓鱼。都能钓到吗？其实他们应该钓的是一种感觉了。对。钓的是小小的鱼。哇，好小的鱼啊！那钓了以后怎么办呢？用那小鱼？吃掉吧，吃掉，然后炸了以后下酒哈。对，像我们的摄影师特别喜欢喝酒，可能那种炸一炸下酒特别好吃。对，非常好。哇，你太幸运了。所以，亲爱的朋友，我在这里和大家分享，我觉得住在这个地方，生活在这个地方太幸运了。对。